请大家网络上买东西真的要特别小心，有诈骗集团主嫌在社群平台上开设贩售精品的粉丝专页，主打零元低价竞标精品包、手表还有球鞋等商品，等到了被害人汇款之后马上封锁失去联系，本专页立刻更改账号，统计全台目前是有71人受害，诈骗金额超过了107万。两名嫌犯双手上铐被押着出警局，他们联手从事诈骗，专门在社群平台 IG 上专卖精品包包、手表跟球鞋，特别的是通通以零元低价竞标，性被害人一步步踏入陷阱。像是这款 LV 的项链，市价一个就要19000，最后竞标价竟然只要1000，价差快20倍。再来这双运动鞋，原价也要20000起跳，这边也只有1000，只是买了却拿不到。等到被害人汇款后，才惊觉受骗上当。汇款之后，他就跟你说大概7到14天会到，就等着等着，就把我们封锁了。诈骗集团食髓知味，骗了一个又一个，事后不仅将对方封锁账号，也是一改再改，继续骗。统计受害的就多达71人，行径超恶劣。诈骗的金额大概新台币107万余元，全案依诈欺罪嫌移送台湾台北地方检察署侦办。疫情宅经济正夯，网络购物成为趋势，酿出诈骗案件也跟着上升，民众得留意，毕竟一分钱一分货，太便宜的小心有问题。记者江宁、张明台中采访报道。